可爱哦。你不要老想亲它，为什么？因为有细菌。我是他妈妈，我还不能亲他。那也没有用，那细菌也不是完全相同的。我怀疑你这个人是因为你自己不能亲，所以阻止我。不信拉倒。小宝贝。就是两。哎呦，睡着了吗？吐了一大口。吐奶了。冷风吹，你在睡。看这是啥？看到了吗？你的伴手礼送给姨姨们喽。好烦人的歌是吧？这是我给宝贝定做的小卡片，一会儿弄上。不是，查错了。这些就是我们的满月伴手礼啦。你去干啥去了？双十一买的空调到了。哎，这个 Leader 空调我看前段时间很火的，听说双十一生产都跟不上订单了，人产品经理都去厂里领螺丝了。你的咋这么早就到了？我买的早呗。前一天不是说咱家卧室的老空调吹的风都不热了吗？就想着给家里换个新空调。我看现在还有国补活动，上海能打80呢，我就赶紧下单了。那你还挺有眼光的。那可不，做了好几天的攻略呢。大家都说这台 Leader 超省电 Max 空调特别省电，而且它是海尔之家旗下的大品牌，有保障，还是超一级能效 ，APF 值高达5.75，比咱们家老空调能省42%，一年下来能省好几百度电呢。这个空调性能还很好，每小时820立方米的大风量，3分钟全屋空气就循环一遍，冬天制热速度也快。还是双板组合送风设计，送风角度更广，能20度上扬和90度下吹，且风损很小。冬天用的时候，有暖足风和暖床风两种方式可以选择。你看设置暖足风，风板就会调整成90度垂直下吹，暖风直接往脚上吹，这样你的脚就暖和了，而且它的运行声音只有16分贝，你戴保湿药也不怕被吵到。Hello， 又来了。没来吗？小朋友没来睡觉。你们还带这么多？真的啊？然后给小朋友带了一个，给宝宝带了一个。我不行，我要接过这束花。辛苦啦！让我去看一下。啊，好。话吵的，你就正常讲话就好了。他快醒了，差不多。嗯。我的状态呢？也没有非常胖，也没有很臃肿。 11点起来，喂完奶，然后就是5点了。啊，那也其实还你们已经很好嘞。对呀，就5点了，对就已经很好嘞，对。他没有那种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就醒的状态。都2小时。对，我们到晚上的时候是2小时，嗯，一醒2小时一醒。那才能睡3、4个小时。对，所以我是杭州的，从凌晨12点到早上我都看过。我们真的很难干的，所以就很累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是，你们真的已经很不错了。他还特别感人的一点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他要一整晚是盯着宝宝的。他不是会吐吗？吐奶吗？你的意思是？对呀。做的比较好的地方是在于，在你坐月子期间，我坐月子期间半夜啊什么这种我要喂奶的时候，他会坐起来。我没有要求他会坐起来，就是因为你会费腰嘛。对。他就从后面坐在后面，就用他的背顶着我的背。那你们那时候还是你想要才？是我想要，他不想要。因为我想要女儿嘛。然后他来了二胎不行，还没有准备好，还没有准备好。哎，但是他们说程序员好多都生女儿的。优秀的程序员都生女儿。不是，但是你不够优秀。我那几个同事全是女儿。谢谢新手爸妈。你太客气了。好了啊。看看叔叔阿姨给宝宝拿了什么礼物。哆咪。衣服是不是？是你的衣服吧？是我的衣服还是宝宝的衣服？宝宝的睡袋。刚好。大小也刚好。还有这贺卡太有心了。